你们先聊着，前面等你们。走吧，走吧。在这住了这么久，肯定很舍不得吧？嗯。时至今日，他们还把你当作是火妖。走，我们去和他们说清楚。村民没事，火妖不重要。 花在你深深眼里，变成一束光，轻盈在笑。我轻声唱你，你很疼吧？变了个样子，怎么还是个大傻瓜？ 晚上下的那场甘霖真是及时雨啊！哥哥，送给你。谢谢。 Thank you.